好的，那 Justin， 我问你一个问题吧，就是你小时候，你的穿搭是父母每天精心帮你搭配的，还是任意放养的？我小时候，我妈特别喜欢给我搭衣服，所以你小时候穿过最雷最雷的造型是什么？你还记得吗？最雷的造型，我穿过铆钉衣，就是全身的铆钉，然后加上鞋子，我那时候大概才5岁。有没有想看的？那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 ，Justin， 真的吗？最雷人的造型是，哦，这就是铆钉。真的是潮哎！我那时候才幼儿园大班，我妈就给我穿铆钉，我现在想也是挺吓人的。那套是挺酷的，我觉得就是现在穿肯定也是那种很酷的感觉。所以下一期要不要穿？可以全身铆钉。你不要立 flag 立得太早。那我们再来看一看，眼影好空空啊！这个妆是厉害了。我很好奇，她脸上那一大块是腮红还是什么？腮红，然后这个是蓝色的眼影，要画那么大一块腮红啊？因为我那时候是那个健美操队的，我们健美操队的人都是画这样的妆啊。但是那时候也挺帅，对不对？